的公共空间部分，我们是以黑白灰色系为主，那线条是以比较极简利落一点的垂直水平线条去做一个层次上的设计。那在这个空间内，我们用了比较多的镜面，黑色镜面的玻璃，那还有镜子，让它去做一个让整个空间有一个更延伸的一个效果。那在黑跟白的对比之下，其实会产生一个更现代、更强烈的一个对比效果。厨房的部分，我们是做一个开放式厨房的设计，那结合了厨房跟吧台，然后还有餐桌的一个设计。那在吧台的时候，在吧台这边，我们利用了一个毛氏面不锈钢来融化整个黑色跟白色，做一个中间色调的一个协调。那在这个整个设计中，我们还是一样维持着垂直跟水平的一个线条。那在天花板的部分，我们有一些的斜的线条，让它去做一点点不一样的变化。我现在坐的这个地方是它原先的一个前阳台，那我们把卧榻式的一个休闲区的感觉。那在底下的这个地方是可以做一个储物柜，那可以整个是上掀开来。那色系的部分一样是延续整个前面的一个色系，一样是黑白灰。那在天花板的部分，我们是用一些弧形的线条来带，然后让它整个空间是再稍微柔滑一点，不至于太过的冷的感觉。这整个空间的一个设计其实是比较现代感的。那在一些镜面上，亮面跟雾面的一个比较对比的一个材质的运用，然后还有色系上的一个对比，然后让整个空间是更有一个现代感的感觉。